我们有时候感冒了发热咽喉肿痛怎么办呢？那一定要认识一下这味本草，这个就叫爵床。它在中国大约有2000多年的一个药用历史，像在这个神农本草经、唐本草、本草纲目很多典籍里面都记载了它非常多的一个价值。那我们在鉴别它的时候呢，注意看它这个花是一个上下唇的结构，然后组成了这样一个穗状的花序，它这个叶子像辣椒的叶子，然后这个茎上面有这个纵向的一个棱条。那我们一般呢就是采它这个全草，也就是地上的这个部分，给它煎煮一下，感情深一口闷啊，一口闷不掉，那就留一点养鱼。过来尝一下什么味道啊？有一股清香的味道，略带一点点的苦味。那这个爵床入药呢，它主要就是清热解毒、利湿消积、活血止痛的一个作用。那比方说一些感冒发热、咽喉肿痛、肝疾，还有跌打损伤这一块呢，它都是非常的 OK。